当冰火女孩的爸爸又多难。这天家里诞生了一对特殊的双胞胎，一边是火女孩，每天都要从壁炉里拿出来，老父亲的手都快被烫得秃噜皮了；一边是冰女孩，每天从冰箱里拿出来，这样每天冰火两重天的体验，你想试试吗？紧接着老父亲开始为他两个宝贝换尿布，一边是烧焦的，一边是结冰的。父亲并不觉得奇怪，反倒觉得这实在是太可爱了。不知不觉两个女儿长大了，他们来到了雪地上尽情撒欢。火女孩的周围雪已经开始融化了，但他们毫不在意，依旧在快乐地玩耍。长大后的两人当上了舞蹈老师，很快两边的学生都累成狗了，但两个女孩都不罢休。冰女孩直接一把冰块塞进了男孩背后，男孩立马精神了起来。另外一头的火女孩也立马加热了地板，没想到这效果还真不错。早上起来，正在化妆的冰女孩照镜子，突然发现额头长了一个大痘痘，还在里面看见了姐姐，吓得冰女孩一激灵，原来只是一场梦。随后又开始了呼呼大睡，但火女孩却诡异地笑了起来。这天，冰女孩被老师叫到黑板上解题，成绩差的冰女孩根本不会。正当老师要打不及格的时候，火女孩一个天眼之术写出了正确答案。就这样，老师改成了一加。冰女孩看到火女孩正在梳头，于是凑了上去，两人互不相让，争抢着梳子。就在这时，父亲出现了，几个简单的动作就让姐妹两个分开了。冰女孩正在和男神聊天，没想到半路杀出一个火女孩，男神很快就被火女孩吸引。冰女孩气不过，直接使出了冰冻魔法。等男神反应过来，已经为时已晚，他已经牢牢地和柜子在一起了，真是太糟糕了。两姐妹正在喝饮品，火女孩觉得自己的熔岩咖啡不够热，于是拿进了微波炉。冰女孩直接用手摇出了冰块，再来一点雪花，一杯完美的海洋之心就制作好了。如果是你，你会更喜欢冰女孩还是火女孩呢？想看更多有趣又好玩的视频，记得点击关注，下一期更精彩。